有的人吃很多都吃不胖，一直很瘦小，有没有玄学上的说法呀？有啊，不吸营养不吸收呀，肠胃不行呀。肠胃不好。啊，肠胃好的话，吸收的话，肠胃分布到各种器官当中，它才会各种器官才会长得顺溜呀，长得顺溜人才会胖呀。嗯。你吃下去永远不胖的话，那说明你这个食物到了里边营养成分不均衡呀。那可以多吃一些就是归脾丸、向上养胃丸这些吗？可以的呀，肠胃保护好、哦、才能吸收呀、嗯、对不对、嗯、多吃点豆类呀，豆类最好了呀、嗯、啊，嗯，小蚕豆烧成一碗，甜甜咸咸的、嗯、你把它当饭吃啊、嗯、营养特别好。嗯，哦，那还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吗？没什么要注意，多睡觉了。哦，长不胖跟睡觉也有关系，经常忧愁的人怎么会胖了。嗯，好了，好，感恩师傅。师傅，问题问到这里，同学们让自己也让自己背、嗯、不让师傅背。所以人家说有一句话叫心宽体胖呀。对，你心不宽，你身体怎么会胖了？明白了吗？嗯，明白了，明白了。感恩您，感恩师傅。